今日我沈娇娇前来退婚，你萧家5个儿子全死在战场上，如今就剩这么一个流口水的傻子。我沈娇娇貌美如花，凭什么给一个傻子守一辈子寡？萧家可是世代忠良，半月前北境一战，萧家5位嫡子全部战死沙场了。婚书你不要，你沈娇娇不嫁，我嫁。他不是傻子，他是我夫君的弟弟，是这萧家最后的血脉。我替王夫守着这个家，谁敢说半个不字？大嫂要守，那我苏沐雪也守，我也愿意嫁给6弟。还有我也嫁，我也嫁。萧家从未亏待过我，如今萧家有难，正是我报恩之时。5个哥哥都不在了，那我们5个就一起守着小镇。我也愿意嫁。撕我婚书，辱我兄长，害我萧家之人，一个都别想活！我萧家5子，老大萧云断后死战，战敌3万，身中47箭，到死都保持着持枪冲锋的姿势，敌军竟无一人敢上前收尸。老二萧庭中了毒箭，仍守雁门关3日，用最后一口气在城墙上刻下了“大夏永在”4个字。老3、老4、老5，我的儿啊，他们没有一个后退半步。造孽啊！萧家可是世代忠良，护国100年的镇北侯府。半月前北境一战，萧家5位嫡子全部战死沙场了。哥哥们，你们饿不饿呀？小站的糖分给你们吃。你们怎么不动呀？是不是在睡觉？爹爹，你哭了。哥哥们说男子汉不能哭的。等哥哥们醒了，我让他们陪你玩，好不好？好了，都陪你玩。哟，这一家子可真是惨啊！肖战，我来是跟你退婚的。退婚？沈娇娇，当年与我萧家定下这门亲事，可是你亲口答应的。今日是我5个儿子的灵堂。灵堂怎么了？老侯爷，您家如今什么光景，您心里没数吗？5个顶梁固说没就没了，就剩下一个傻子。我沈娇娇貌美如花，凭什么要给一个傻子守一辈子寡？沈小姐说的对，镇北侯府早就是空架地方，多待一刻都嫌晦气。住手！赵公子，这是我夫君的灵位，生死之间，请你放尊重些。放尊重？一个战死的也配让我尊重？从今天起退婚。萧家这种晦气门户，我沈娇娇看一眼都觉得脏。不要撕，这是小站的。大哥说过，等小站长大了就娶媳妇儿。大哥傻子就是傻子。肖战，我告诉你，离了我沈家，你这辈子都别想再娶到媳妇儿，你就守着这5口棺材。爹爹别睡，哥哥们还没醒，你不能也睡。走了，真是晦气。婚书你不要。她是京城第1才女，成婚当夜，夫君便奔赴北域，守了整整7年。你沈娇娇不嫁，我嫁。林姑娘，你疯了！你可是京城第1才女，要嫁给一个傻子？我替王夫守这个家，谁敢说半个不字？大嫂要守，那我苏沐雪也守，我也愿意嫁给6弟。还有我也嫁，我也嫁。萧家从未亏待过我，如今萧家有难，正是我报恩之时。5个哥哥都不在了，那我们5个就一起守着小镇。我也愿意嫁。我萧家何德何能有你们这5个好儿媳？一群疯子！撕我婚书，辱我兄长，害我萧家之人，一个都别想活！老侯爷，我父亲说了，萧家如今没了能撑场面的人，北境兵权的虎符，还有那杆吞天枪，李正交还朝堂廷代。萧家世代镇守边关的信物，你赵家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萧家现在连一个能站起来的人都没有，识相的就乖乖交出来。虎符与神兵乃国之重器，须有圣旨方可调动。赵公子空口白牙，恕难从命。圣旨？林姑娘，你们萧家的好日子到头了，这京城里已经没人会替你们说话了。这可如何是好？老侯爷的药断不得。二嫂，老侯爷的药不能断，这支金钗应该还能换些银两。如烟，这是伯母留给你唯一的念想。东西没了可以再挣，人没了就什么都没了。哟，这不是江南柳家的大小姐吗？怎么落魄到当差子了？劳烦掌柜的给个公道价。萧家也有今天啊！当初你们柳家何等风光，散尽家财给萧家筹军饷，结果呢，军饷打了水漂，5个少爷一个没回来。如今想用只破叉子换银子，看在老主顾份上，给你这个数，爱当不当？好，就这个价。
如烟嫂嫂，再等等，这笔账我替哥哥们一并讨回来。战败，轻敌冒进，致使全军覆没。不对，我在北京镇守8年，雁门关易守难攻，以大哥的勇兵，绝不可能冒进，除非军报被人篡改过。哥哥们不是战败，是有人故意断了他们的粮草和援军，他们是被人活活困死在北境的。一柄断剑，一方染血的帅印，还有一封未曾寄出的家书。清月无期，北境公寒，然每念之你心变暖了。待我归来，定补你一场风光大婚，骑最高的马，披最红的绸，我们一起看遍大夏的春华。大哥，这封信我会替你交给大嫂，你欠她的春花，我替你看着它一朵一朵的看完，而害你们的人，看那身法，至少是宗师境的高手，目标必是冰塔上的老侯爷，或是那杆吞天枪。沈家还是赵家？今夜你们是为了分赃，自己人内讧死的。沈家、赵家敢动我萧家的人，这第一笔账我记下了。小战，吃饭啦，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五嫂，你不吃肉吗？五嫂不爱吃肉，你吃，多吃点。你五哥以前也总这样，小时候家里就一块糖，他自己舍不得吃，全塞给我。婚期都定好了，定在他凯旋那天，我连嫁衣都绣好了，可我等来的……五嫂吃，哥哥说要照顾好嫂嫂。傻弟弟，是嫂嫂照顾你才对。是谁？萧家欠债还钱，再不开门，我们可就不客气了。嫂嫂们、哥哥们把你们托付给我，是你们在萧家最难的时候没有一个人离开。再忍些时日，等我查知真相，我定让你们十里红妆，风光一世，再不必为一块肉、一只钗子红了眼眶。诸位，按大夏祖制，世袭爵位者，须有可镇门庭之武者。如今萧家五子皆灭，府中再无可战之人，镇北侯一爵，岂能托于一座空府？老夫提议，萧家若无人能在演武台上立柱，这爵位便该另选贤能。是啊，萧家如今就剩个傻子，还有几位嫂嫂，难不成让那傻子上台？真要这样，萧家可就成了全京城的笑话了。我赵无极，宗师之境，萧家谁来接我一招？我来。慕容燕，将门虎女是吧？带着一身伤来送死呢？萧家的台子，我替夫君守。慕容燕，认输吧，你打不过我的。认输？你可知道这台子对萧家意味着什么？它意味着北境数十万将士的家，5个为国捐躯的英魂，还有一位风烛残的老人，最后的尊严。我夫君用命护我周全，他临死前说：“燕儿，替我守住萧家，萧家的荣耀，我慕容燕用命也要守住。”既然你这么想守住萧家的脸面，那我就连这点脸面
一起踩碎给你看。赵无极，住手！好啊好啊，踩死他，让萧家彻底绝了念想。五嫂打人不乖，打人要打回去，哥哥说的。傻子上台了，萧家真是绝后了，让一个傻子来比武，笑死人了。萧傻儿，行啊，萧家的爵位今天就败在你这个傻子手里，也算是天意。小詹，快下去，这里危险。三嫂疼，三嫂，借你的台子，我来守。傻子要比武，赵公子别跟他废话了，一掌拍下去，萧家就该改姓了。来吧，傻子，你只要能接我一招，这爵位我赵家就不要了。吞天战枪。哎，傻子要干嘛？那枪连老侯爷都拔不出，还一个痴儿。好啊，让我看看傻子怎么拔。神兵出鞘了，那是吞天枪，他认主了，连老侯爷都拔不出，一个傻子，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，他是个傻子，他怎么可能？原来你不过是侥幸罢了。神兵认主又如何？你一个傻子，连真气都没有，去死吧！这是战阵杀枪的架势，是真正上过战场、杀过千人的人才有的枪势啊！接我一招，那你可接好了。九转战神诀第一式烈云。这一枪，宗师怎么可能挡得住？一个傻子，一枪击溃了宗师境的赵无极。好亮的棍子，棍子会发光，好玩。是祖先显灵，是神兵护主。傻少爷是被吞天枪的枪灵附体了，否则一个痴儿怎么可能拔出神兵一枪退宗师？萧家初代战神显灵护佑后人，神兵认主，护住爵位，铁证如山。我夺爵的算盘彻底落空了。侥幸，一定只是侥幸。傻子终究是傻子。小詹，跟嫂嫂回家。大嫂，棍子给你玩。好，回家玩。赵铁山夺我萧家爵位，入我三嫂玉血，这笔账记下了。一个傻子，竟让我赵家在满京城丢尽了脸！父亲，那一定是吞天枪的枪灵作祟，只要除掉萧丹，夺了吞天枪。住口！光靠我们自己已经不够了。去，请血手屠夫出山，代价再大也要血手屠夫是大宗师。父亲，萧家有神兵护体，不除必成我赵家心腹大患。何况这件事背后还有人盯着呢。父亲是说，那位贵人早就盯上了萧家的吞天枪。我们若能拿下萧家，献上神兵，便是天大的功劳。能让父亲这位堂堂镇国公都如此敬畏，究竟是谁？五位哥哥战死的真相，绝非朝廷公文上所写的力战不敌、壮烈殉国那么简单。军报被篡改，粮草被克扣，援军被流透，这精心策划的杀机，是谁有这等通天的本事，能伪造朝廷军令，把我五位哥哥活活送进死地？北蛮、三圣勾结外敌，五位哥哥不是战死沙场，是被人里通外敌。北蛮以血火杀人，好力搅动北蛮三圣伪造朝廷军令，能瞒过满朝文物。真正的黑手藏在这大夏的朝堂之上。
3日后，血手屠屠夫将登门拜访萧府，了结当日演武台上的恩怨。明眼人都看得出，这是冲着萧家，冲着那杆吞天枪来的。萧家如今哪里有人能挡？血手屠夫是大宗师，硬拼绝无胜算。我们得想个法子，至少唬住老侯爷和小战。我去拼了他！你伤还没好，何况就算你拼了命，也挡不住大宗师。要不我再去想想办法，看能不能借到一笔钱，请回高手来。来不及了。打坏人，保护嫂嫂。你们有没有觉得小战他那个一枪退宗师神兵认主的痴儿，那个深夜里总会无声出现，为他们盖背驱敌的影子，他真的只是个傻子吗？血手屠夫，大宗师，来得正好，我倒要看看，借这把刀能不能钓出你们背后那条藏得最深的鱼。将军，咱们一路追查那修罗战王的下落，到了京城就断了线，会不会战王他真的也……闭嘴！绝对没死！他要是死了，是战王姚残兵一人做出贸易头，把咱们敌国的探子早就传遍天下了。他一定还活着，一定！我答应过死去的弟兄们，就算掘地3尺，也要找到战王，让他给死去的兄弟报着血海深仇。萧家的人出来受死，交出吞天枪，老夫留你们几个全尸。想动萧家的人，先过我这一关。不自量力！住手！哪来的莽夫，也敢管老夫的闲事？好狠的掌力！坏人，不许欺负嫂嫂！你就是那个拔出吞天枪的傻子？哼，正好，把神兵交出来！那张脸，那道眉骨，还有那个微微歪头的小动作，虽然满是执法之色，那轮廓，那神韵。战王，是你吗？是你吗？战王，战王，真的是你！你还活着？弟兄们死了一大半啊！他们临死前都在喊您的名字，都在等您回来给他们报仇啊！是战王，战王还活着！感谢战王！战王，你终于让我们找到了。修罗战皇，这傻子是北境军神修罗战皇。原来他从来就不是什么傻子，他是北境的军神，是斩敌100万、敌国闻风丧胆的修罗战皇。既然被认出来了，那就不必再装了。你的境界，都起来吧。仇该报了。战王，这是弟兄们拼死从北蛮探子手里夺回来的，我为上军战死的真相全在这里了。贾圣旨调五位哥哥弃守雁门主线，孤军驰援飞鹰峡，而飞鹰峡根本没有需要驰援的友军，那是一个口袋阵，北蛮3圣早就在飞鹰峡埋伏好了。五位少将军1天7夜孤立无援，活活被耗死在峡谷里。7天7夜。这道假圣旨是谁传的？战王，您要有心理准备。传旨之人已经查实是太师司马傲的人，而真正诱使大少将军率军深入飞鹰峡的是一封求救信。求救信？那封信上说，有人被北蛮困在飞鹰峡，命悬一线，求大少将军速去相救。大少将军看了那封信，二话不说主力就冲了进去。写那封信的人是司马家的大小姐司马月。司马月，我记得这个名字，那是大哥萧云暗恋多年的青梅，何等意气风发的大哥，提起这3个字，眼里却总泛起少有的温柔。那方帕子是司马月年少时送的，就是这个人，大哥心尖上的人，亲手写了那封诱他赴死的求救信。大少将军一路杀进飞鹰峡，月儿别怕，我来救你。可峡谷里根本没有司马月，等着他的只有北蛮3圣的天罗地网
他到死都以为是司马越真的需要他救，他到死都不知道自己是被最信任、最深爱的人亲手推进了死亡的陷阱啊！司马傲借北蛮之刀杀我5位哥哥，司马越借大哥之情将他骗入死地，父借国贼之手，女献情爱为饵，好一对父女，好一招攻心借刀。战王，这血海深仇，你一定要给弟兄们、给5位少将军报啊！报。这笔血债，从沈家、赵家到司马家，一笔一笔，我都会让他们连本带利的还回来。司马傲，你把持朝政20年，排除顾忌，勾结外敌，残害忠良。你以为自己藏得很深，可惜你低估了一件事：萧家的儿郎，就算死，也死不绝。哪怕只剩下我一个傻子，也足够把你们一群躲在阴沟里的恶蛟，一条一条从泥里揪出来，翻遍天光之下。那个说着待我归来，定补你一场风光大婚的男人，原来是被这样害死的。那是常年征战、出生入死才会留下的伤。可这些年，他每天在他们面前流着口水，玩着泥巴，把这道伤藏得那么好。傻子，你一个人扛了整整8年，幼时中毒装傻保命，少年隐姓埋名投军，独镇北境斩敌100万，回来后又眼睁睁看着5位哥哥的灵柩，看着别人侮辱萧家撕你的婚书，却要装作什么都不懂，一声都不能吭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们？我怕连累你们。我幼时中毒，是因为有人想要萧家的命。我若露出半分清醒，那些藏在暗处的毒蛇绝不会放过我，更不会放过你们。我装傻，是因为只有这样，我才能活着，才能查清真相，为哥哥们报仇。哥哥们，我没能护住，他们一个个战死沙场，连尸骨都难全。我回来时看到的5口冰冷的棺材，我若再连累了你们，让你们也像哥哥们一样，因为我萧战，因为这萧家而死，我怕我会连最后这点苦肉至亲都护不住。傻子，你真是个傻子！二哥没能救回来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痛。我以为我再也护不住萧家的任何一个人了，可现在老天爷把你还给了我们，这一次换我们护着你。战王，3哥用命护我周全，我慕容燕此生便只认萧家。从今往后，你的仇就是我的仇，你的刀指向哪里，我的剑就跟到哪里。散尽家财守萧家，我从未后悔。如今知道你是这般顶天立地的人物，如烟更觉得这些年的等待值了。小叔，不，战王，你别再一个人扛了好不好？以前是5个哥哥护着你，现在哥哥们不在了，可还有我们啊！我们5个就是你的家，再苦再难，我们一起扛！好，嫂嫂们的恩，这一世的情，萧战记下了。我向哥哥们发誓，害死哥哥们的人，如我萧家欺你们的人，无论是沈家、赵家，还是那高居庙堂的司马傲，我萧旦定要他们血堂一个不留。带着血仇得报，山河重定，我定还你们一个太平盛世，一世安宁。这萧杀病情好转。不
不对劲，太不对劲了！萧家那个傻子，先是拔出了吞天枪，后又有大宗师血手屠夫离奇暴毙在萧府门前，如今还有来历不明的高手聚集。娇娇，你当初是不是把那萧家得罪得太狠了？爹，他不过是个傻子。傻子能拔出吞天枪，傻子能让大宗师死在门口。我看咱们沈家怕是要大祸临头了。萧侯爷，老朽有眼无珠，当日多有得罪。沈老板，无事不登三宝殿，说吧，来做什么？当日小女年少无知，一时糊涂，做下那等糊涂事。老朽今日是特意带小女前来向萧侯爷赔罪的。嚣张哥哥，当初是我糊涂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竟看不出你这般人物。我现在好后悔，悔的肠子都青了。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那婚书是我一时冲动撕的，只要你肯原谅我，我沈娇娇这辈子就只认你一个。好一张翻脸比翻书还快的嘴！当初是谁说碰一下都嫌脏的？呸！当初撕婚书撕得那么干脆，现在又跑回来装可怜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萧娇哥哥，你看我一眼好不好？沈娇娇，5岁那年我中毒变傻，你沈家如何待我萧家的？葬礼那日，我5位兄长尸骨未寒，5口棺材就摆在灵堂里，你带着赵无极趾高气扬地踏进我萧家的灵堂，你说5个废物死光了倒清静。你看着我那些为国捐躯马革裹尸的兄长，看着满城为他们落泪的百姓，说出那样的话。赵无极一脚踹翻我大哥的灵位时，你在一旁拍手称快。你当着5口棺材，当着满城宾客的面，把婚书撕得粉碎，扬在我脸上，说我萧家是丧门星，碰一下都嫌脏。那时候我傻，我跪在地上一片一片捡那些被你撕碎的婚书，你站在高处看着我笑，觉得我可笑极了，是不是？如今我萧家拔出了吞枪，请来了大宗师，都奈何不得，你便又跑回来。今日我醒，你便上赶着想攀这门富贵。沈娇娇，你可知道你自己究竟有多可笑？这婚书是你亲手撕的，如今原物奉还。从今往后，你我2家再无半分干系。萧战哥哥，你听我说。还有一句话，我萧战的女人，护我家待我以真心，而你这种人，我萧家不缺。送客。他想起自己当初是何等的风光，是如何高高在上的羞辱这个傻子，是如何撕碎婚书，踩着萧家的尊严扬长而去。而如今他跪在地上，捡着那些被血浸透的婚书碎片，被人当众拒绝，轰出门去。风水轮流转，报应来得如此之快。沈万山面如死灰，连滚滚爬的夫妻女儿一句话都不敢多说，灰溜溜地逃出了萧府。经此一事，萧傻儿当众拒婚沈娇娇的消息一夜之间传遍京城。曾经踩着萧家上位风光无两的沈家，如今成了全京城的笑柄。完了，全完了！萧慧英如今那等高手相助，咱们沈家还有活路吗？沈老板，何必如此惊慌？你是谁？我家主人乃镇国公赵家。我家主人说了，萧家那个傻子留不得。赵家，赵铁山赵公爷。萧家根基未稳，若是再让他做大，沈家赵家都将死无葬身之地。今夜，我家主人之意，趁萧家立足未稳，2家联手，今夜一举铲平萧府，斩草要除根。横竖都是死路一条，倒不如拼这一把。只要杀了萧汉，一了百了。好，今夜便与赵家联手，血洗萧府。萧战，今夜便是你萧家的死期。老侯爷，5位少爷，老奴不能让他们再进一步。想伤我家侯爷，先过老鼠这一关。
一个半截入土的老东西也敢挡路？老侯爷为国操劳一生，5位少爷为国战死寻常。你们这些丧尽天良的东西，今夜想踏进这院子一步，除非从老朽的尸体上踏过去。那就成全你。少爷，快保护好少爷，护住侯爷。少家不能再……小伯，萧伯，看着全萧家长大，最后又为萧家而死，这份情萧丹记下了。你们今夜上我萧府的，一个都别想活着出去。就凭你一个傻子！战神诀第3式绝杀。不可能！你怎么会？赵无极，葬礼那日是你一脚踹翻了我大哥的灵位，方才又是你一掌打死了户主的萧伯，这2笔账今日一并清算。动手，杀了他，替少爷报仇！饶命！萧侯爷饶命！是赵家逼我的，是赵家！沈家撕我婚书长，落井下石，逼我萧家交出兵权；赵家夺我爵位，害死中仆，今夜更是带人血洗我萧府。今日该清账。一夜之间，曾经显赫一时的沈赵家轰然倒塌，赵无极武功尽废，沦为乞丐，流落街头。行好，给口吃的吧。这不是赵家那位吗？落到这般田地。那位曾经撕碎婚书、当众羞辱萧家的沈娇娇，因沈家通敌作乱的重罪，被剥夺一切，沦为奴籍。据说他疯了。我是侯爷夫人，我要嫁入豪门。我是肖战哥哥的未婚妻，你信不信？我真的是疯了！沈家那位千金，如今也成这副模样了。无人理会他，无人同情他。肖战哥哥会来娶我的，一定会来的。这场由他亲手挑起的羞辱，最终以一种最讽刺的方式反噬回了他自己身上。种什么因，得什么果。这世间的报应，从来都不会缺席。萧伯，沈赵2家已经伏诛，您可以安息了。但这还远远不够。沈家入赵家不过是跳梁小丑、爪牙打手，真正害死我萧家的幕后黑手，还藏在那高高的庙堂之上。肖战，你以为杀了我赵家，灭了沈家，就能为你那5个哥哥报仇了？可笑，太可笑了！你方才供出的至亲究竟是谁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20年前给5岁的你下毒封你天父的人，设下假圣旨断你5位兄卫兄长粮草援军的人，从来就不是外人，而是你萧家自己人。叔祖，赵兄啊，赵兄，你这张嘴到底还是没忍住。你，叔祖，你这是何意？何意？傻孩子，你都查到这一步了，又何必再装？大宗师巅峰，藏了20年。不错，20年前给你下毒封你天父的人是我，设下假圣旨断你5位兄长粮草援军，将他们孤立在北境绝定的人也是我。你是萧家的人，你是我的叔祖，5位哥哥喊了你20年的叔祖，他们为国征战，马革裹尸，你为什么要害他们？为什么？因为你们这一房太风光了！你父亲萧振茂承袭镇北侯爵位，执掌北境兵权，受万人敬仰。而我萧无敌样是萧家的血脉，却只能屈居旁支，做一个不起眼的长老，仰人鼻息，看你们的脸色过活。凭什么？凭什么这镇北侯府，这泼天的富贵权炫，就该是你们这一凡的？我等了20年，
忍了20年，我亲手给5岁的你下毒，看着你从一个天作奇才的孩子变成人人耻笑的傻子。我设计断了你5位兄长的援军，看着他们一个个战死沙场，看着这镇北侯府再无继承之人。只要你们这一方死绝了，这侯府、这爵位、这一切就都该是我萧无敌的了。你那5个哥哥死的活该！住口！是你，竟然是你！我们一母同孩儿毒害小战，你这何丧尽天良的畜生啊！父亲您醒醒！肖战，你也别怪我心狠。实话告诉你，我这背后还有更大的靠山，当朝太师司马傲，陆地神仙境的存在，把持朝政20载，整个大夏谁敢动他分毫？萧家想翻案，想报仇，做梦！今日我把话撂在这儿，你最好乖乖把吞天枪交出来，任我做这侯府之主，或许我还能留你一条狗命。二嫂，劳烦你照看父亲。叔祖，我肖战敬你是长辈，本想留你一个体面，可你亲口承认下毒害我，断我兄长援军，害死我萧家5子，还说我5位哥哥死的活该。那今日我便替我5位惨死的哥哥，替这含冤20年的萧家，替天下所有被你们这些国贼害死的忠良清理门户。那不是萧家的傻子吗？他怎么何时变得这般气度？陛下，醉春萧战状告当朝太师司马傲3大罪。放肆！太师乃国之柱柱，你一个黄口小儿，竟敢血口喷人！是不是血口喷人？铁证在此。第1罪，伪造圣旨，残守北境。我萧家伪造的圣旨，将他们调离防线，断其粮草，绝其援军，使我5位兄长孤立无用，血战致死。大哥萧云断后死战，斩敌3万，身中47箭，仍屹立不倒。第2罪，勾结北蛮，里通外敌，这是从赵铁山处搜出的通敌密信。司马20年来暗中勾结北蛮帝国，出卖大夏方防布防军情粮路。我北境将士之所以屡屡受挫，最终惨败，皆因有这内贼向敌国通风报信。一派胡言！这密信胭脂不是你伪造的。伪不伪造？陛下，末将铁牛，北境军副将。当年我北境军10万将士，因这内贼通敌被北蛮设伏围杀，死了大半。弟兄们临死前都不知道自己是被自己人卖了的呀！他们到死都喊着大夏永在，喊着要护住身后的家国百姓。请陛下为我北境10万战死的弟兄做主。第3罪，司马傲勾结我萧家旁支找萧无敌，其目的好让这内鬼鸠占鹊巢，夺我侯府爵位。萧无敌，你亲口承认的罪行，敢不敢当着满朝文武，当着陛下的面再说一遍？我没有。事到如今，还想抵赖？不错，这些事儿都是我做的。萧家满门忠烈又如何？挡了我的路便该死。我司马傲把朝政20载，这朝堂之上谁人不是我的门生故伎？小子，你以为凭这点证据就能扳倒我？今日我便在这金銮殿上灭了你萧家满门，看谁还多说1个字。司马傲，你以为我萧战费尽心机揪出你这个幕后黑手，是为了在这朝堂上与你打一场口舌正事？我等的就是你亲口认罪的这一刻，如此我便能名正言顺的与你幸免，告慰我萧家英灵。不知死活，区一个晚辈也敢在我陆地神仙境面前放肆！陆地神仙境，叔祖说你是把持朝政20载无人敢动的陆地神仙，那今日便让满朝文武看看你这无人敢动的神话究竟有多脆。陆地神仙，你一个20出头的年轻人，怎么可能是陆地神仙境的修为？20几岁的陆地神仙，天哪，这是何等的妖孽啊！我5岁中毒，痴傻18年。8年前，我隐姓埋名投身北境军旅，在那尸山血海之中，我悄然觉醒，9转战神诀，斩敌100万，成了你们口中那个修罗战王。我归来后，继续装傻，忍辱负重，只为揪出你们这些藏在暗处残害我萧家、出卖我大夏的国贼。今日
该落幕了。战神诀第7式神王怒。妖孽啊！好一个萧家战神，好一个修罗战王！不可能，我把持朝政20年，从你害死我5位哥哥的那一刻起，就已经注定了今日的结局。天理昭昭，暴雨不爽。残害忠良、里通外敌的国贼，纵然权倾朝野，也终有服输的天。萧惨，我布局20年奇却会没后手。我密3圣主3位陆地神仙早已应我铁骑，便会踏破国门，血洗你大夏。届时山河破碎，生灵涂炭，你萧战纵有通天本省，又如何独挡这亡国之风？北京急报，北蛮帝国3圣主率100万大军扣关南下，扬言要血洗大夏，踏平京城。100万大军扣关，山河飘摇，大夏将倾啊！来得正好，这一笔笔国仇家恨，我萧战今日便与你们北蛮一并清算。司马傲已被萧家小儿重创，但这无妨。20年布局，今日正好收网。这一次，我北蛮大军要踏破国门，血洗大夏。赵王，前方就是雁门关了，可关外是北蛮100万大军，还有3位陆地神仙。咱们这3000人，加上你一个，铁牛，末将在。你们随我入北境军8年，可曾后悔？后悔？哈哈哈！战王，您说笑了。我北境军的弟兄，生是大夏的兵，死是大夏的魂。8年前兄弟死了大半，临死前没一个喊苦喊疼，喊的都是大夏永在。如今北蛮寇昆，要血洗咱们的家国，要屠咱们的父老乡亲。我们这些活下来的人，凭什么后悔？大夏永在！大夏永在！战王，敌军太多了，咱们这3000人恐怕连他们的冲锋都挡不住一轮。弟兄们，8年前你们随我镇守北境，斩敌100万，扬我大夏军威。后来因奸贼通敌，我北境军惨遭围杀，弟兄们死了大半。今日国贼勾结北蛮，又一次兵临城下，要血洗我大夏山河。我萧战不忍再让你们去送死。接下来这一战，凶险万分。你们之中谁想离开，我绝不阻拦。战王，8年前我们没能和兄弟们一起战死在这里，今日就让我们为大夏再死一次吧！为大夏再死一次！好，那今夜我萧战便与诸位生死与共，护我山河，守我家国，不死不休！司马越，是你，就是你害死了大少爷，我宰了你！住手！你来做什么？这是我父亲司马傲与北蛮3圣主往来的全部密信，上面有北蛮大军的进攻路线、兵力布防，还有3圣主的弱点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是司马傲的女儿。是啊，我是司马傲的女儿。20年前，我和萧云，我们本是青梅竹马、两情相悦，可我父亲他以整个司马家以我的性命相索，我那时太懦弱了，顺从了他，我亲手将那个最信任我的人骗入了死亡的陷阱。萧云他
到死都以为是我遇到了危险，需要他来救。他是为了救我，才中了埋伏。我没有一天能睡得安稳。我午夜梦回，看到的全是他临死前望向我的那双眼睛，那双至死都信任着我的眼睛。我对不起他，我对不起萧家。萧战，我知道我罪该万死，我不求你原谅，但北蛮入侵，大夏危在旦夕，我父亲通敌叛国，我司马越不能再做那助为虐的帮凶了。这条命是我欠萧云的，欠萧家的，欠大夏的。今日我还回来。逆女，我千算万算，没算到坏我大事的竟是我自己的女儿。你把通敌密信交给萧晨，便是要断我后路，毁我20年布局。你这个吃里扒外的逆女！父亲，您通敌叛国，残害忠良，早已天理难容。女儿今日便是拼了这条命，也要还大夏一个公道。司马越，密信交到你手上了。好了，小珍，替我告诉萧云，告诉他，来世我若再遇见他，定不负他。萧云，对不起，我来还你了。司马傲，通敌叛国，残害忠良，铁证如山，连你女儿都宁可舍命还大夏公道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今日便是你这国贼伏逐之时。弟兄们，今日便是咱们以命守国的时候，列阵！夫君，我们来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这里太危险。危险？我慕容燕是将门之女，你三哥战死沙场，我恨自己不能与他并肩。今日我绝不让你一人面对这100万大军。我重拾医术，便是为了这一刻。夫君若伤，我拼了命也要把你救回来。萧家落难我守着，如今危难，我更不会退。五哥不在了，我们就是你的家人，要在一起，无论生死。夫君，初代战神留下战神诀时，还留下一门夫妻同心阵。我们5人愿心意相通，为你护法，助你催动战神诀全功。好。萧战，你便是那斩我北蛮无数勇士的修罗战王，以3000残兵挡我100万雄师，螳臂当车，不自量力。传令，全军压上，血洗燕文，踏破大夏！嫂嫂们，护法！是。什么？这是什么境界？他怎么可能突破到这种地步？大夏有难！夫君小心！四嫂，如烟，你怎么样？夫君，我没事，能为夫君挡一刀
值了，快去守住国门，别让北蛮铁蹄踏进咱们的家。有我在，四妹不会有事。夫君，去吧，把那些国贼全部荡平。北蛮三圣，你们勾结北蛮三圣，你们勾结国贼，残害我大夏忠良，挥军南下，血洗山河，欲伤我家人。今日便是你们的死期！我萧家初代战神有言：100万将士在摇旗，3军齐捏我无敌，吞天一枪震我山河。战神诀第13式镇国。不可能！赢了！小人，战王赢了！大夏万岁！大夏永在！战王，您做到了！弟兄们，你们看到了吗？咱们大夏守住了，国门没有破呀！小战，你赢了，可你以为杀了我就能让你那5个死去的哥哥活过来吗？我从未想过让哥哥们复活，我所做的一切是为了一个公道2字。我大哥萧云断后死战，身中47箭，致死持枪冲锋；二哥萧庭中毒箭，死守雁长关3日，用最后一口气刻下大夏永在。我3哥、4哥、5哥血战殉国，无一退缩。他们是为国捐躯的英雄，你们这些国贼为一己之私伪造圣旨，断他们粮草援军，让他们含冤而死。还有北境10万将士，生是大夏的兵，死是大夏的魂，却因你通敌叛国，被敌军围杀，死了大半。司马傲、萧无敌残害忠良，通敌叛国，下毒灭门，你们犯下是滔天的罪孽。今日便以你们的性命告慰我萧家5位英烈，告慰北境10万忠魂，告慰天下所有为大夏流血的将士。萧战，我是你叔祖，我是你的血亲啊！血亲？你给5岁的我下毒，害我痴傻10几年，你设局害死我5位兄长，只为鸠占鹊巢，霸占侯府。你早已亲手斩断了这份亲情。无敌呀！当年爹娘临终将你托付于我，我视你如手足，你怎么能下此毒手，害死我5个孩儿啊！爹，您别气坏了身子。今日，孩儿便为5位哥哥，为咱们萧家讨回这个公道。大哥、2哥、3哥、4哥、5哥，小山回来了。今日仇报了，害死你们的国贼伏诛了，出卖大夏叛徒伏诛了。北蛮被我一将荡平，国门没破，大夏还在，萧家崛起了。哥哥们，你们可以安息了。云儿、婷儿，我的孩儿们啊，你们看到了吗？你们这个最小的弟弟，他长大了，成了顶天立地的男子汉，他给你们报了仇，守住了大夏的国门啊！你们没有白死啊！
萧爱卿，若非有你，我大夏早已山河破碎，生灵涂炭。你萧家满门忠烈，护我大夏万里河山，此等功勋，旷古烁今。萧将军国之栋梁，传朕旨意，萧战文成15，再造大夏，护国安邦，功盖千秋，特封镇国战神王，世袭罔替，永镇大夏北境。赐丹书铁券，免死金牌，位极人臣。陛下，臣有意请。萧爱卿，但说无妨。臣此生最大的功业，并非臣一人之功，是臣的5位兄长以血肉之躯为大夏挡下了北蛮的铁衣，是北境10万将士前赴后继，用性命守住了大夏的边疆。臣斗胆恳请陛下追封臣的5位兄长，告慰他们的在天之灵，也请陛下后许那些为国捐躯的将士遗孤，让天下人知道，为大夏流血牺牲的英雄永远不会被遗忘。准奏！萧家5子萧云、萧庭及3位英烈断后死战，血染沙场，为国捐躯，特追封护国战神，配上太庙，受万民香火。于京城正阳门外立英烈丰碑，镌刻北境所有战死将士之名，供万民世代瞻仰。凡为大夏战死之将士，其遗孤遗属，朝廷皆厚加抚恤，世代不绝。弟兄们，你们看到了吗？咱们的名字刻在这丰碑上了，大夏的百姓记得咱们，世世代代都会记得咱们啊！我嫁入萧家最早，又是长嫂乳母，这正室之位自当是我。论武艺，咱们5人中我最高，当家主母总得镇得住场子。论财力，萧家军饷大半是我柳家出的，管家理财还得我来。你们争这些做什么？谁先为萧家添个一儿半女，谁便是头功。二姐，你又取笑我。几位夫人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。夫君，你说谁才是正室？我萧战当年在北境独战100万雄兵，眉头都不曾皱一下。如今回了家，面对你们5位，普通人娶妻是1仇，我萧战娶妻是5仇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好啊，好啊，咱们萧家总算是又有了人气。小战啊，咱们萧家几经磨难，如今总算苦尽甘来，可这家族的香火可不能断啊！你5位哥哥的在天之灵，也盼着咱们萧家能开枝散叶，世代昌盛啊！这传承萧家光耀门楣的重任，就靠你了。可得加把劲儿啊！大哥、二哥、3哥、4哥、5哥，你们守护的大夏，我萧战会替你们一直守下去。你们牵挂的这个家，我也会替你们护他周全，让他世代昌盛。你们安心吧。